很高兴我们又回到 AI 人工智慧的课程。今天来跟大家继续分享的是在深度学习里面的进阶课程 Yaloo V3 You Only Loop Once。 在今天的程式范例，我们将使用 Yaloo V3 来做所谓的影像的目标侦测，就是所谓的 Video 跟 Webcam。 好，那就让我们今天开始吧。在上一个课程，我们跟大家分享了所谓的 Yaloo V3 在所谓的图像的一个目标检验，还有复习了一下什么是 Yaloo V3。 在前面的课程中，我花了一点时间跟大家介绍过所谓的 Yaloo V2， 包含 Yaloo V2 里面的图像分类，还有所谓的影像分类，还有所谓的 Kangaroo， 还记得吧，跟 Recon， 跟所谓可爱的浣熊。那我们今天再接再厉的在所谓的 Yaloo V3 花点时间来跟大家介绍有关于相关的程式，还有做所谓的目标检验，还有 video 的检验，还有所谓的自己的数据来训练自己的模型。那首先别忘了到你我互动学习园地里面，或是 AI 人工智慧的课程，把课程下载下来。然后您对于 Python 程式语言不熟也没有关系，你可以到我帮您准备好的 Python 程式语言去把课程复习一下，还有准备一下，包含有一些指令的介绍等等。当您课程下载下来，然后把它解压缩了以后，整个课程的架构会是这个样。但是由于 video 的档案过大，您可能要自己去找一些 video 下来，好，好不好？所以会有一个课程25，然后 Yaloo V3 您跟上个课程一样，会到所谓的去下载下来，包含所谓的 configure 还有 wait。 那 model 是我们自己 generate 出来。那么在今天的课程里面，我们提供了 dog, zebra 跟 person 三个的一个图像。OK， 我们来做检验。好，我建议您还是把课程所谓的24跟课程25 OK 一起来看一下，这样你对 Yaloo V3 在所谓的程式范例里面，包含所谓的影像的一个目标检测，还有所谓的目标检测，还有所谓的 Video Webcam， 这样整个一套下来，您就对 Yaloo V3 OK 整个的一个运作就很了解了。谈到 Yaloo， 你不得不记住这个人 Joseph Redmond。OK， 这边有他的网站，特别就是在这个地方，大家可以去看一看哈，非常重要非常之重要的 Yaloo Real Time Object Detection。 OK， 2015年的 Papers OK You Only Look Once 在所谓的 Real Time Object Detection， 专门为所谓的快速移动的这个物体做所谓 End to End 一个目标检测，专门是做所谓深度学习的一个 model。那么在所谓的 object detection 还有 object recognition， 它是一种电脑或是计算机的一个任务，我可以在图像中定位一个或多个的目标，然后又对所谓定位的这个的目标来做所谓的分类。所以我们要成功的很快速的找到这个物件里面的这个物件，然后还要去做边框，然后再去做所谓的定位，再去做所谓正确的分类。那它的方法就是用所谓的一个深度学习网络的一个方式。一开始最初的是所谓的 GoogleNet， 大家都应该很熟了。再经过所谓更新到 VGG， 称为用所谓 VGG 作为所谓模型，称为所谓的 Darknet， 在这个地方都提到，大家可以到这边来看看哈。我们今天不花太多的时间。那么在输入每一个的单元，把所谓的输入变成所谓单元的 grid， 将每一个单元直接去预测所谓我们的目标的一个边框跟所谓的对象分类。那结果我们会产生很多很多的边框，然后把这些边框做一个处理，然后合并变成我们最后所要预测的那个边框。既然提到了所谓的 GoogleNet， 我就把 GoogleNet 的一些相关的资讯放到这个地方给大家做个参考。也提到所谓的 Yaloo V2 跟 Yaloo V3 基本的一个网络 OK 就是 BaseNet OK 给大家回忆一下。在 Yaloo V3 跟 Yaloo V2 当然由它做所谓的模型去所谓的发展所谓的 Darknet 19跟 Darknet 53，好，相关的资讯也放在这个地方给大家做个参考跟回忆一下。好，我们再来看一下所谓的 VGG16 VGG19 OK 基本上的一个模型，相信大家都很熟，我还是把这个相关的资料放在这个地方。如果您想对所谓的 Yaloo V2 不是很熟或忘记了也没有关系，你可以到你我互动学习园地或是 AI 人工智慧的课程，在所谓的课程里面的课程3课程4 OK 都有跟大家做很详细的介绍，还有所谓的课程2 Yaloo 的演算法。我们在前面跟大家介绍 Yaloo V2 它是用所谓的 VGG 跟 DAC
啊 ，VGG16 跟 Darknet19， 然后雅鹿 B3 是用所谓的 VGG19 跟 Darknet53。好，这边的相关资讯就放这个地方给大家参考了哈。那里面有很多很多所谓有关于 ComfortNet 还有 Max Bling 的这些的 architecture， 我可以给大家复习一下，还有所谓的 VGG16、VGG19 的一个 layer 的 外的一个 layer 的一个比较哈。好。那这图像中每一个的对象都有一个周边嘛，哈，我们要把所谓的这个物象能够框起来，然后绘制所谓的边框这些的边框，然后预测这些对象的目标的正确的类别。这也就是在雅鹿里面一直在跟我们讲的哈。我们不管说在雅鹿里面的448进来，然后到最后的分裂，然后有一个边框出来，然后我们去做判断。这些相关的资讯都在这个地方哈，如何去做所谓的边框，给我们四个参数，还有一个 confidence score， 还有所谓的类别的一个侦测，这时候我们就可以去辨别这个框里面是什么物件。所以在雅鹿 B2 它是采取 VGGNet 还有 Inception 的一个分类器。好，所以通过每一个图像每一个的滑动哈，我们把它画成一个格网 grid， 然后去做去侦测在这个图像里面的这些的物件检测器。OK， 所以每滑动一个步骤你就进行所谓的分类，然后当目标在被你所侦测这个框框里面的物件是什么类型，所以我们可以滑动这个框框对于所谓的框框进数百种数千种 OK 的一个预测。 OK， 那我们到最后有那么多的框框，我们只是保留在分类器里面这个所谓预测的分数最高的那个东西。当然这些方式虽然很慢 OK， 但是需要很多的运作的方式。 OK， 我们现在再把这张回忆一下哈，然后有一个7×7×30，还记得30吧 ？OK， 好，所以我们再来把这个图再放大一点，我们再来看一下哈，7×7=30，好，所以这时候我们就可以得到我们所要的边框 ，OK， 这也就是为什么 OK， 这30个的 vector OK 非常的重要。但雅鹿 B1 到雅鹿的 B2 OK， 大家都还记得雅鹿 B2 是雅鹿 B1 的第二个版本，目的就是在提高更高的准确性呢、准确率，还有能够使它的速度更快。那么雅鹿 B2 使用了所谓自己定义的 Darknet19 OK， 雅鹿 B2 有30个 layer， 19个的网路层，再加上所谓的目标检测。但是雅鹿 B2 缺少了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元素，就是在这些的元素里面 OK， 我们如果针对大框架跟小框架 OK， 远景这些的目标检测 OK， 它没有所谓的 resident block， 还有没有所谓的跳跃的一个连接，就是还有所谓的上采样跟 upscale。 雅鹿 B3 补足了所谓雅鹿 B2 OK 在这些所谓的 architecture 上面不足的地方，所以雅鹿 B3 是一个106层 Darknet OK 53再叠53层，然后很多人说雅鹿 B3 可以命名为雅鹿9000哈，有9000个类别，它是 better， 但是它不会更快，但是它是更厉害啊，但速度并没有更快。所以我们来看一下雅鹿 B2 的 BestNet 跟雅鹿 B3 的 BestNet 的一个比较。OK， 你可以在雅鹿 B3 有什么 Max Bling， 但所谓的 B3 并没有哈。在前面这个地方大家可以去比较一下哈，看一下。那么在雅鹿 B3 OK， 它是雅鹿 B2 的升级版 OK， 刚才我们所看到的是雅鹿 B3 的一个网络的架构 OK， 所以雅鹿 B3 输出了三个不同的一个尺度，就是 Future Map， 我们可以来去做大框框小框框的预测，包含所谓利用所谓的 Future Parameter OK， 所谓的金字塔特征哦，特征金字塔网络来采取多个 scale OK， 这个地方非常重要 OK， 我们有不同的一个框框哈，来针对不同的 size 来做所谓的目标检测 OK， 这样可以让我们更精准 OK。 好，所以它的 backend 是所谓的 Darknet53， 然后从雅鹿 B2 到雅鹿 B3 OK， 那么雅鹿 B2 是 Darknet19 OK， 变成 Darknet53 OK， 那么雅鹿 B3 OK， 运作比较起来速度有点慢，因为它的网层比较多哈。那么雅鹿 B2 有30层的一个架构 OK， 单对于小的物件就比较难所谓的侦测，但是雅鹿 B3 在这个地方已经改善了，刚才所提到它有三个不同的框架 OK 来去做所谓的这方面的解决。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图，雅鹿 B3 OK 的 structure OK， 116×116×3 OK， 然后这个
Reason 2 OK， 还要做成所谓的 Y1 Y2 OK， 13×3255，然后26 26 25 52 52 25，你可以看它有不同的框架，可以针对不同的所谓的物件的大小，可以做到更准确的一个分析。当然它还有所谓的 Resonate Block OK， 这些的一些基本，然后来跳过去，在这个东西在这个地方我们在上面都讲过了哈，特别是在所谓的 Y1 Y2 Y3OK， 针对不同光架的一个检验 OK， 所以它就更 strong 了哈。当然速度上面来看，当然花了更多的时间来去处理 OK。 我们来看一下 OK， 亚路 V3 的 Networked Architecture， 相信这样的话大家就可以开一个看，我们整个一条龙的下来了以后，我们在中间里面的不同的框架的特征，针对于不同的所谓目标的大小来去做侦测。好，我们再看一下 V2 V3 的一个比较哈，然后可以看到这个一个的一个论文上面测试的一个结果。讲了那么多文绉绉的，我们来看今天的程式范例，用所谓的亚路 V3 的一个架构来做所谓的目标侦测。那如果您对所谓的亚路有点忘记了也没关系，我建议您还是回到所谓的你我互动学习园地的进阶课程，里面有的课程一有介绍所谓的亚路，还有课程二介绍演算法，然后课程三课程四是介绍所谓的亚路 V1 V2 亚路 V1 V2 V3 OK 之间的差异性，那么一直到所谓的亚路 V2 如何 training 所谓自己的资料库来做所谓的图像分类，还有所谓的影像分类，您可以到这个地方去复习复习，如果您有点忘记的话。好，首先我们先来看一下哈，如果讲了那么文绉绉的，让我们展开今天的程式范例演练。首先我们先检查一下看有没有 GPU， 如果你没有 GPU 也没有关系，因为在程式过程里面我们要做一些所谓的 video 转换，要花点时间，用 GPU 可能会比较快一点。好，这时候呢我们有一个 GPU OK， 在我的 notebook 里面我是用 GeForce GTX 980， 如果您没有的话也没有关系，这时候如果我有 GPU 的话，我要调用所谓的 OS 的函数来设定一下，这时候我在使用所谓的 import warning OK， 把一些所谓版本上面的一些 warning message 把它忽略掉。好，这时候呢 darknet 我要用 MS Coco， 跟上个课程一样哈，我们要下载所谓的亚路 V3 的 weight OK， 还有所谓亚路 V3 的 configures OK， 一个是237，一个8.14K OK， 您可以到这些的网站去下载一下。这里是亚路的 homepage 哈，这个地方有亚路 V3 OK， 不同的你可以在这边去下载一下。好，那么我们接着来检查一下 Python 的版本 3.671.12， 因为我是用 GPU， 如果你的版本在所谓的 TensorFlow 不一样也没有关系，你最好是 check 一下你的版本。好，所以亚路 V3 基本上我们用 darknet 的一个 pre-trained 的一个 model 哈来做这个事情，然后 Y2K 还有所谓这些的相关的这些 information 都提供在这儿，您可以做一个参考，在上个课程我们都介绍过了哈。好，首先我们先导入今天这个程式所需要的一些程式库，我们先执行一下。在这个程式库里面，大家比较不熟悉的可能是 configure parsers， 还有所谓的 collection default directories， 还有所谓的 class system OK， 您可以到所谓的 Google 里面去看一下哈， configure parsers 就是 configure parser 档案的这些语法，还有所谓系统颜色之间的转换，还有所谓 Python 的里面的一个函数库 collection 哈，这些的一些基本要 deploy 这个 dictionaries OK， 这个就是提到所谓在 Python 的 collection 里面的一个函数的一个程式的一个功能 deploy OK dictionaries。 当我把这些需要这些的函数库导进来了以后，然后我们把刚才所下载的亚路 V3 的 configure 还有亚路 V3 的 weight， 因为它是在 Coco dataset 里面所 training 出来，然后把这些 anchor path 还有 class path 还有所谓的 output 的 root 啊，这些先的路径先全部设定完毕。所谓的亚路 V3 的 anchor 还有 Coco 的 class 啊，在这个地方就是在所谓的亚路 V3 的 anchor 所提出来这些参数，还有所谓的80个 Coco set 的类别。当我们有了所谓的亚路的 configure 跟亚路 V3 的 weight， 然后我们就把它做一个解析。好，把所谓的 configures 的档案丢进来，然后把它去做一个解析的动作，我们看一下里面到底有什么东西哈。这跟我们在上个课程很像，这时候我们再把 weight 也漏进来，
然后看一下所谓 weight OK 的一个 header 这个地方哈。然后呢我们有了 weight， 我们有 configures OK， 我们把它做一个 restruct OK， 这边有两个函数是专门在做这个事情的哈。好，这时候你还记不记得上个课程里面，我们因为它透过所谓的 Coco Dataset Pretrain 的资料，我们有了 B3 跟东西，我们要把 merge 在一块，好不好？所以这个地方我们就所它这个地方的程式就用所谓的 construct 重建这个网络，把所谓的亚路 B3 跟 Darknet 这些东西我们要放在一块哈，就很像我们上个课程一样哈。那上个课程在所谓的你有糊涂学弟原地的课程24 OK， 里面有很多很多这方面的事情，我们在上个课程专门讲的就是这个，我们花点时间来执行一下。好，我们把所谓的 weight 跟 configure 都 loading 进来，然后我们 construct 我们的亚路 B3 好不好拼在一块。这时候我们再检查一下哈，这个 model， 好，重建这个 model， 然后我们再用所谓的 model summarize， 我们就可以看跟上个课程一样，把所谓的亚路 B3 跟 pretrain 所谓的 Coco dataset 这个所谓的 pretrain 的 weight OK combine 在一块。好，如果您对这个东西不了解也没有关系，你可以到上个课程，我们有一个专门来去做这个地方的好的解释了哈。好，有6200万左右的参数 OK。 好，这个地方我把上个课程的这个所谓的程式码哈都放在这个地方，你不要去执行它哈。然后你可以看它整个的一个结构哈，就在这个地方了。那这个地方我也都把上个程式的一些程式码都放在这个地方，可以做一个参考。别忘了这地方还有一个所谓的亚路 B3 15 to detect them all 哈，这些。好，当我们有一个这个新的 model 的时候，我们就要来去做所谓的检查的动作跟检验的动作。好，我们再做一次 Python 的 check， 就是怕让你在执行的时候有一些 error message， 你看一下哈。这地方也是在上个课程的程式码，你都不需要去执行，我们真正程式码就在这个地方开始了。好，所谓的 video detection， 当我把亚路 B3 跟亚路的 weight Coco dataset 的 weight combine 在一块了 restructure， 然后把一些相关的程式库导进来，包含这些函数去 define 所谓的 signal softmax， 还有所谓的 overlap OK， 还有所谓四个的坐标，我们要 convert 变成哈，把 box 的四个坐标出来，然后做个计算，然后 area 画出这个框框，还有 IOU。因为我们有这些参数以后，我们还要去做一个 decoding 哈，我们只有这些参数没有办法做事情，我们还需要把它去做所谓的 decode 的动作。好，这边有一些基本的部分，我们在上个课程都讲了很多，大家可以看一看。好，那么还有 MMS 还记得吧 ？OK， 有 filter 跟没有 filter， 等一下在下面的程式我们就可以看到 MMS with MMS filters 跟 without MMS 的 filter OK 的一些结果，然后还有 random color， 你还刚才记不记得 import？OK， 所谓的 colors OK， 然后我们定义 bus 个类别，刚才也看到了哈，给大家参考一下，有 person bicycle car 等等。然后我们的 decoding 的 objective 就会有所谓的四个 label get box， 然后还去做一些转换，好不好？这就包含所谓的 coco 的 class， 还有 result， 那么就会放在哪里 h yahoo OK 点 h， 你也可以 b3 哈，我有两个哈，没关系。的时候我们就把这些的 pass 全部设定完毕，就定了所谓的 YALU 啊，设定 class get anchors， 然后 loading the models， 这就是整个程式最重要的部分哈。然后 detect image， 因为你现在还没有看到，我们都要去做一些 image 的转换才有办法放进去。好，然后得到这些数字，然后我们要做 human rate， 我可以把它 combine 在一块，得到 x y w h。 好，然后 detect video， 这边有这一块哈， detect video。好，等一下我们都会用得到。这时候呢我们把它 loading 进去哈，就是所谓的亚路 H5 在这个地方，大家可以看一下。好，我们执行一下，要花点时间。整个程式的精华就是把亚路 B3 这个所谓的合并这个 model 放进来，然后再去把所谓的 anchor 这个所谓的 parameter 放进来 OK， 还有所谓 Coco dataset bus class OK， 我们要做检测的这个 bus class 放进来，好不好？就是在所谓的 class 亚路这块。好，所以我们在这个地方把亚路的 model 放进来，整个导进来了以后花了是 4.9 秒，叫我长的时间。然后我们来做个影像的一个测试，好不好？好，那个 test image 下面有三个档案，你可以用这种方法哈。OK， GLB GLB OK， 用 IM read 进来。好，我们来看一下，可能要花一点点时间来去做一个测试。一开始它这个东西是没有所谓的 filters， 你可以看到
我们在这个执行完毕了以后，我们发觉这只可爱的狗，你看有很多的框框哈，还有这个所谓的 person 哈，我们常常看到这个图案，有狗，有马，有人，还有所谓的这个斑马。OK， 有很多的框框，这就是所谓没有用所谓的 这个没有 MMS 这个 filters。大家可以看一下，可以放不同的相片进去。好，我们接着再来看，如果有这个 MMS 会是什么样子呢？好，我们执行一下。你可以看，如果把 MMS 放进来，我们就把这些不好的框架，比较 low 的框架，我们就把它放掉，放弃掉，设的那个 true hole。所以我们可以看得出来，在这个地方来讲，所谓的 bicycle 99.9 trucks 98.6 还有这只狗。好，我们继续往下看，总共是三张哈，人、马还有狗，还有这个 zebra 等等哈。好，我们今天用刚才那个程式来去测所谓的影像哈 ，video test。那么它有所谓的 我们用 MMS 的 filters。如果你不要用 MMS filter， 你就在这个地方哈，去把它设个 force 就可以了。好。就是 MMS filter enable， 你把 force 放这个 parameter 放到这边来就可以了哈。好，那么花点时间我们来执行一下。那在这个地方别忘了，在 video test 你必须要去在这个地方的程式码哈，要用到所谓的 NubiPy。 OK， 你可以用所谓的 Python install OK NubiPy， 然后去做一个剪接哈。这边有一些简单的解释你可以看一看，然后还有所谓的我可以剪接到 0.5 秒啦，因为这个所谓的 video 很长哈，这只是一个大家的一个分享，好不好？这边有很简单的一些解释跟用法，你很简单，你到 common set 里面去设去 pip install NubiPython NubiPy 就可以了啊，它会花点时间去做一些转换。好，好，我们来放一个非常熟悉的 car crash 的一个短短的 video 来做一个 real time 的一个检验，你也可以自己去弄一去所谓的往上面弄一段哈，这个就是所谓的，但它只有 2.8 哈 ，2.2 个 frame。你按一个 Q， 你就可以出去了。好，这个就是在所谓的你有一个 video 做一个检验哈。当然，我们也可以把这个 video 去把它 save 起来哈。你这样来看的话，你的 frame rate 就会提高了。当然，这要看你的电脑的一个执行速度哈。好，好，这时候我们也用一个 overpass OK 点 MP4 OK， 然后去做一个所谓的一个 video clip 的一个 recording。然后去执行，你在这个地方也可以说我只要5秒钟零到5秒钟哈，然后它会去做一个转换，好不好？它会花一点点时间去啊，大概6分多钟，我不知道您的电脑要花多少的时间，没有关系，然后就让我们执行一下。好，花了一些时间，我们把所谓的 overpass OK 这个 video OK 进来，然后去做 detect， 花了4分27秒 OK。 好，我们就有一个 overpass 的一个 video 进来，然后去做一个 detection 哈。好，我现在把这个 overpass 这个 video 27秒钟我来执行一下，还有刚才把它去做一个 detection 也做一个执行一下，好不好？然后我们先来比较一下，你看这是原始还没有做 detection 的一个 video OK， 这个是被已经 detect 到 OK 有 truck 有 cars OK 的一个侦测的一个影像 OK， 透过所谓的这个程式码，然后去做所谓透过 Coco Data 的 pretrains OK 所做的这些的一个比较，大家可以试试看用不同的 video 来去做侦测，你可以做 surveillance system 所谓的安控系统等等，都蛮实际的。好，这时候你也可以利用所谓的在这个地方哈，你可以到网上面有一个把 MPEG4 转换成所谓的 GIF OK 的这个档案，就比较容易去看了，但是它花点时间哈，花了在我的 GPU 下面都要花6分15秒钟 OK。好，这时候我们来看看这个 GIF， 也就是说一个 video 可以透过所谓的一个目标侦测，我们可以利用 pretrain 不用花那么多的时间，那么把这个 video 里面去做一个说 detection OK， 您就发挥您的想象力，看有什么应用可以去用用看。好，在所谓的 convert MP4 里面有很多种的应用，你可以到这个地方，我看到了一个 convert IO 哈，你可以把它放上去做一个 convert。好，我们接着用所谓的 notebook 上面或是您电脑上面的 webcam 来做一些侦测。首先，我们先导入所谓的 CP2 NumPy， 然后 initialize 所谓的 webcam， 然后利用所谓的 webcam 来做所谓的 object tracking 哈。然后
这个是做一个命的一个 shape，OK，okay？ 没有什么，我们在前面在计算机视觉的课程里面，把这个程式继续去做一个执行哈，利用所谓的 webcam 读进来，然后 convert 变成 HSB BGR 哈，转位变成 HSB。OK， 然后把它读进来，然后做一个 tricking 的动作。好，我们接着再把所谓的雅路 V3 的 weight， 还有雅路 V3 的 configures import 进来，利用所谓的 CB2 的 DMM 深度学习的一个架构，然后把 Coco set 导进来，还记得 basic class 哦。然后这个基本的一个动作在这个地方。好，这时候这个地方不是很重要，没关系，把 layer name 的 net， 好，这个地方的 net。OK， 把它读进来，然后有所谓的 LayerNames 254， 把这些的名字全部读进来，你去看一大堆哈。好，然后呢，我们就可以看出它的 Upper Layer 是雅路8294106。好，这时候来一个 Color Unit， 这没有什么很关系，我们看一看。然后我们就来一个执行，看它的 Shapes 就是80×3哈， 80个 Class， 好，80个哈。然后我们用 Video Import 来看一下哈，看会是什么样子。做一个 detection 哈，当然我有不同的档案，因为我在这个地方有放了所谓刚才看的 airport impact 4啦 crash 啦哈，你可以自己试试看，我们用 video 来看一下就可以了哈。你也可以利用把所谓的刚才所看的 crash 还有 overpass 或任何的一个 video， OK， 你先准备好三个 impact 4， 我建议会这样会比较好。然后透过所谓的 video 印进来，但是我们现在没有放进来哈，你只要把这个 disable 这个 enable 就可以了。然后去做 detection 哈，因为为了要让从416哈变成320，这个地方要特别注意一下哈。好，你越大的话，你需要显示的时间就越大了。OK， 好，然后做一个转换，我们来看一下哈，我们会花一些的时间来专门做所谓的 CB2 的一个 object detection， 但我觉得重点不在这个地方。好，我们先来接着试试看，我们不管是 video 或是 webcam，OK，、okay？ 这个地方有一个，你按一个 escape 就可以出去了。好，当然我们也看一下它所读进来的每一个参数。好，我们来做个解析哈，也可以设定所谓的 CAD， OK， 的这些的参数。好，我们花了一点时间来 initialize 所谓的 webcam， 然后我们用所谓的 webcam 来做所谓的 object tricking， 然后再用所谓 CB2 里面跟雅路 V3 的 weight， 还有所谓的雅路 V3 的 configure， 还有 Coco 的这些的 net， 我们来做一个所谓的一个 object detection。然后呢，我们也可以设定我们的框框哈。在这个地方大家可以试试看。我们今天的课程到这个地方花了两个章节，还有前面跟大家介绍了所谓的雅路 V2， 还有上个课程到这个课程的雅路的 V3， 从所谓的目标侦测到所谓的影像侦测到所谓的 webcam， 相信大家都应该有感了，特别是如何去把所谓的 weight pre-trained weight， 啊，不是 pre-trained weight， 就是把雅路 V3 的 configures再加上 Coco Dataset Pre-trained， 然后把它 compile 去做 Restruct， 然后去做所谓的目标侦测、影像侦测，好，还运用在所谓的 Webcam 跟所谓的 Video 上面。那我们今天的课程到这个地方，那我们就下次见啦。